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红潮进闻》，我是雨明。今天是美东时间10月30号，星期一。请您在节目开始之前点赞、订阅希望之声的频道，同时打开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每天最新的消息。来看详细内容。中共前总理李克强突然去世，给中南海意外冲击，当局强力维稳，管控言论。同时传出消息说，中共中央针对治丧事宜指示了4不原则。自由时报10月30号引述网传消息指，中共中央要求：第一，丧事从简，不开放追悼；第二，遗体11月2号在北京火化；第三，不邀请北京以外的中共党员干部参加丧事活动；第四，不邀请各国驻华使节，不安排外国人士参加。这被认为是当局防范民间不满情绪爆发的举措。目前，有关李克强死因的传言四起。中国一位接近军方的消息人士日前告诉大纪元，李克强的去世非常突然，就算是中南海也很震惊。习近平不想这么快公布消息，中共也一向擅长保密，但党内反习派想立刻公开。这位消息人士说，他们根本就不害怕公布李克强的消息。消息是冲破了习近平的意愿，径自传出去的。李克强突然去世，还让人联想到1976年的乱象。1976年，在毛泽东、周恩来与朱德等中共多个巨头相继死去之前，中国曾出现特殊的天象。吉林省降下过特大规模陨石雨，方圆500平方公里范围内，共收集到了陨石标本138块，碎石块3000余块，总重2616公斤。其中1号陨石重1770公斤。据称，陨石雨降落时，铺天盖地呼号之声，几百里以外都能听到。陨石落地的巨响和震波震碎了住宅玻璃窗。据郭金荣在《走进毛泽东的最后岁月》中记述，毛泽东听到吉林天降陨石的消息后，呆滞好长时间，然后对贴身服务员孟景云说，历史上的许多大人物在去世之前都会有天降陨石作为预兆。毛泽东当时提到中国对天人感应学说，人间有什么大变化，大自然就会有所表示，给人们预报一下，吉有吉兆，凶有凶兆。正巧今年中国也出现了多个罕见天象，例如1月24号烟台下雪，伴随电闪雷鸣；正月冬雷以及雷打雪都被认为是凶兆。3月27号和6月13号，北京2度出现超亮火流星坠落，可能是陨石，被认为是社会动荡先兆。5月23号，中国多地出现金星伴月，被认为代表冰灾或人主死亡。因此，网民就李克强一事拓展议论说，中共接下来或许还有大事发生。第10届北京香山国防论坛30号上午开幕，中共中央军委副主席张又侠与俄罗斯防长绍伊古问候拥抱，并肩步入会场。张又侠说，北京将寻求加强中俄两军之间的战略合作协议。对此，台湾开南大学国家研究中心主任陈文甲30号接受希望之声采访时表示，当前的中俄关系是因为利益而结合的，他们共同的敌人是美国。他说，第一个特质，中俄不是正式的盟友，他们虽然是一个密切的战略伙伴，但是却不是军事同盟。第二个特质，他们的共同的敌人是美国，共同目标都是要去削弱美国的实力跟影响力，去遏制美国为首的自由国家对他们的围堵。另外，陈文甲认为，俄乌战争之后，两国之间的利益关系更加密切了。他说，第3点就是各取所需。乌俄战争之后，俄罗斯更需要中国的资助，包括中国也可以调动北韩盟友关系来帮助俄罗斯。中国也希望在俄罗斯那边得到能源跟比较便宜的粮食来源，因此看起来他们之间其实只有小人欲于利，是彼此的利益而结合的。香山论坛共有90个国家的军事及外交官出席，中俄双方高级官员在论坛上指责美国在亚洲及其他国家地区制造动荡。法新社报道，中国拒绝谴责俄罗斯对乌克兰的入侵，自称保持中立，同时向莫斯科提供重要的外交和财政援助。普京本月对北京进行了为期2天的访问，这是他自2022年2月入侵乌克兰以来首次访问一个世界大国。
中共前总理李克强的遗体已于27号晚间运抵北京，停放在北京301医院。目前北京气氛空前紧张，处于半戒严状态。中共官方说，李克强死于心脏病突发，但外界普遍质疑这种说法。李克强在安徽合肥的故居被花海包围，在网上只看到李克强母校北京大学有人献花与卡片进行悼念。有消息人士29号说，北京现在基本上处于半戒严状态，河北周边有大批武警被调往北京，当局以雾霾为由不允许民众出门，特别是北京高校已发通知，要求学生取消所有活动，不准出校。周边河北、天津的高校也发了不允许出校的通知。消息人士还透露，北京老百姓私底下议论李克强的死亡原因，都怀疑是遭到暗算，但是没有人敢公开说。对此，原中国人民公安大学法律系资深法学专家赵远明对李克强的死亡原因表示了怀疑，但是没有证据讨回公道。他说：“没有听说过李克强有什么心脏病，而且说是在什么游泳之后啊，还是在游泳的时候心脏病，这详细情况出不来啊。”李克强突然去世的真相现在已经成为舆论关注的焦点。李克强被送往中医院抢救，而不是送往抢救心梗成功率高达96%的上海中山医院，令人匪夷所思。网络上的质疑声不断，再加上各地民众自发的悼念，这些都令中共害怕。赵远明表示，中共对一位已经去世的前总理这样害怕，可以看出来中共的外强中干，可能做了什么见不得人的事。他说：“那李克强已经是失势的一个政治人物了。而且他失势多年了，在位的时候他也是有位无权，组长都是那零。”最后，赵远明表示，从此团派消失了，这也许是中共想看到的结果。他说：“以后团派就没有市场了，李克强是团派的代表嘛，官场上团派整个失势，但是整个来讲团派就不行了。”李克强是个头，因为在团派里他是爬得最高的。中共高层30号、31号2天召开闭门全国金融工作会议，外界认为中国经济持续下滑，中共要加强控制金融业。另外，中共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取代刘鹤成为中财办主任受到关注。分析认为，中共内部很可能又出现斗争。据彭博社报道，习近平召集的闭门会议将进一步加强对中国金融业的控制，将重点讨论如何解决金融风险，包括房地产危机和不断攀升的地方政府融资平台债务。目前，银行业利润率创历史新低。中共为了防止经济低迷和房地产行业的问题进一步蔓延至银行业。此外，29号，何立峰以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共中央财经委员会办公室主任身份，在北京会见法国总统外交政策顾问博纳，意味着何立峰已经接替刘鹤担任中央财经委员会办公室主任。同时，财政部网站显示，财政部副部长廖民自今年10月起不再担任中央财政委员会办公室副主任。廖民被认为是刘鹤的副手，刘鹤在出任中财办主任后，将廖民提拔为副主任。对此，悉尼科技大学中国问题专家冯崇义副教授30号接受希望之声采访时表示，何立峰没有影响力，但是更听话，符合习近平的想法。他说：“何立峰更加年轻，更加听话。习近平从福建带过来是他的先线。刘鹤老了嘛，刘鹤的影响力更大，真的刘鹤有一定的独立性，不像何立峰那样听话，那样好用。”全国金融工作会议自1997年亚洲金融危机爆发后首次推出，至今共召开5次，是金融领域最高规模的政策部署会议。独立时评人蔡胜坤对大纪元说，召开全国金融工作会议，总体目标备受关注。当前实体经济与虚拟市场都越来越虚弱，股票市场、债券市场、外汇市场动荡不安，财政收支严重失衡。这是习近平第3个任期无法回避拖延的问题。中共当局正千方百计想扭转中国经济的状况。蔡胜坤表示，根据国家统计局公开的数据，截至2023年第1季度，总债务为345万亿人民币，
蔡胜坤认为，这是公开的债务数据，而一个国家的债务，除了实体经济的全部债务，还包括地方政府的隐性债务。另外，习近平24号在国务院副总理何立峰等官员陪同下，视察中共中央及国家外汇管理局。蔡胜坤表示，这是习近平主政11年来首次视察国务院核心金融部门。接下来的任务是如何化解巨额债务危机，防范财政金融风险，堵住资金外流。习近平在传达一个信息：全党从他开始都要关注金融风险。来自新加坡等国的华人10月27号到29号齐聚马来西亚新山哈哈集市的水乐园，举行反活摘器官活动，呼吁社会一起制止中共反人类罪行，保护中国百姓的生命。几个小时内就有112位民众签名，表示中共太邪恶，支持反活摘。这个活动是针对中共10月21号申请通过的人体器官捐献和移植条例修订草案。外界分析认为，这表明中共想以一种合法形式将活摘器官按需杀人合法化。主持人向民众介绍说，活摘器官这样的事情就在当下中共的监狱和医院中不断的发生。恶警与医院勾结，活体器官一个可以卖几十万块钱，中国人就这样活活的被杀害。活动现场，一位华裔基督徒说，摘别人器官卖钱，让人想到《聊斋故事》中活摘书生心脏的妖怪。这种反天理的强盗行为，针对的是全人类，人人都应该站出来制止。一位来自大陆的观光客说，在大陆，中小学生都要被抽血化验，可能是作为活摘资源库备用的。这个社会让我们感到压力与不安。很多中国人也知道江西致远中学胡鑫宇被活摘的事，因此对孩子的安全比较担心。另外，一位韩国籍的医生说，中共现在与台湾、日本、韩国有活摘的信息交流互助，他不仅要摘中国人器官，还要把魔爪伸向国际社会。今天你我不出来反对，明天人人都会是胡鑫宇。对中共日前通过的人体器官修订草案，资深政论评论员唐靖远向看中国分析说，中共修订草案等于是用法律的形式把相关的一些漏洞一一的掩盖修补起来，让外界更难以去追查按需杀人活摘器官的黑幕。近年，中国年轻人莫名其妙的失踪事件频发，都与之有密切关系。另外，前北京律师赖建平认为，这个条例的通过会让活摘器官移植以合法形式进行。他曾对新唐人说，比如说官僚、大官、大富豪，那么这些人一旦遇到了有器官移植的需要和要求，但很可能找不到器官源怎么办？他就可以采取一种秘密的方式获得供体。他即使是活摘，即使是做出任何伤天害理、违反法律犯罪的行为，那么也可以在条例的掩盖之下得以悄然进行。下面请看一组新闻简讯。首先是一条关于干净世界推出善良很酷视频大赛的消息。近期，在新兴家庭数码内容平台干净世界推出的善良很酷视频大赛活动，使全球掀起善举风潮。干净世界鼓励人们在家庭、学校和社区展示善意，鼓励他人效仿。同时，参与者可提名在日常生活中充满希望和快乐的人，或分享为什么善良很酷。善良很酷活动正在全球蔓延，得到了很多知名人士的支持与赞赏。一点点的善意正在改变世界，这正是人们所需要的。这项活动将持续至2023年年底。下面是一条北京村民遭暴力强拆的消息。10月30号，北京通州村民米女士告诉新唐人，9月27号，她的先生王保忠因抵制暴力强拆，导致全身重度烧伤，1个多月来仍未脱离危险期。开发商至今不解决安置补偿问题，他和女儿无家可归，并遭到日夜监视和跟踪，呼吁外界援助。最后是一条支原体肺炎在中国各地大爆发的消息。近日，中国多地医院的儿科门诊和发热门诊挤满了患者，包括儿童、成年人和老年人。一些患者甚至不得不晚上排队等候次日就诊。这种情况已波及到多个城市，包括北京、深圳、上海、吉林、安徽、江苏、辽宁、河北、山东和甘肃等地。
随着支原体肺炎患者的增加，不少网友质疑中共政府掩盖疫情，认为支原体肺炎就是新冠肺炎、中共病毒。这期的红潮进闻就到这里了，欢迎就今天的新闻话题在视频的下方留言，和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请别忘记帮助我们点赞、订阅还有转发。同时，希望之声 TV 开通了会员网站，内容丰富多彩，不仅限于新闻话题，每个月只需要$1，一年也只有$12。您的每一份赞助都能帮助我们创作出更多精彩的内容，也是对良心媒体最大的支持。欢迎您订阅希望之声 TV 会员网站，感谢您的支持与收看，下次节目再见。